接下来他做了一件非常匪夷所思的事情，从他给我厂商的联络方式开始，我就在怀疑了。你们那么爱玩，我就陪你们玩一下。他说啊，我学校单位，开玩笑，你怕我学校跑了不成哦？说真的，你要诈骗人，你好歹做一下功课嘛。你们总务处好像没有你这个人，而且也没有这个工程要进行，这样对方马上封锁我这样。大家好，我是宏杰设计的设计总监张一德。昨天呢，莫名其妙接到一个陌生人加我的 LINE， 然后呢，一开口呢就说他是某某大学的总务处的专员，然后呢，他们现在这个大学需要采购一批图书馆的柜子。那大家知道我本身是做装潢跟系统柜嘛，所以呢，他应该是在网络上看到我的影片，然后来联系到我的。这个人呢，为了取信于我，他打电话给我，听口音100%就是台湾人，腔调应该是中部那边的腔调。这件事情呢，一开始就说哦好啊，约我2天后去他们学校去谈。然后呢，不到一天，他昨天下午联络我，今天早上他10点又联络我说，哎，他们又临时追加要什么东西100套，哦，那个东西很特别，是台湾比较少见，我上网去查没有这个东西。那这个东西呢，其实说穿的是大陆那边的商品。但是呢，台湾这边呢没有进这个东西，你要做应该是没有人在做。可是他找的这个东西是不是规格品的东西？他是要做回收垃圾桶，然后他说100套。我那时候听的就说，嗯，好奇怪。然后接下来他做了一件非常匪夷所思的事情，他把这个垃圾桶的报价呢跟厂商联络方式给我。哎，这个时候我就纳闷了。你有厂商联络方式，你为什么还要传给我，然后要我去帮你去跟厂商下单？你是学校单位，你有一定的招标流程。他说哦，因为这个费用是校友捐的，不走学校流程这样。我说哦，我那时候就开始有点怀疑了这样。所以呢，他说他要我跟厂商联络，要下单这个垃圾桶100个。那一个垃圾桶我上网去查一下，大概差不多18000到20000多不等的价钱。所以我上网去查了一下，哦，这个东西台湾没有人在生产，然后好像生产地一样的商品是在香港。香港为什么会找一个国外的东西，然后在学校单位用一个国外的商品，而且还要这么特殊的规格，而且马上一个礼拜内就要到。从他给我厂商的联络方式开始，我就在怀疑了。私底下就联络这个学校的单位，好巧不巧，这个学校的主管单位今天在开会，所以没联络我，我联络不上。哦，这个中间就产生了3到4个小时的空窗时间喽，就是我们一般讲的诈骗的这个手法。他就一直说啊，现在进度怎么样啊？我们现在6月8号的东西就要到学校了，啊，我会开票给你啊，明天就可以兑现啊什么的。然后呢，接下来就是他的厂商也说，哦，这个东西定做要急件的话要加钱，然后呢要先汇30%到50%的定金。哦，如果真的是急件要汇50%的定金。我那时候就越来越觉得很奇怪，但我觉得说好吧，你们那么爱玩，我就陪你们玩一下，看看到底什么样的情况这样子。然后我就顺着他们说，哦，因为厂商说要先付钱啊，才能够下单，材料费要先付啊。他说啊，我学校单位，开玩笑，你怕我学校跑了不成哦？怎么样？对方就一副那种我是学校单位，我现在就可以马上帮你走请款流程，你明天就可以拿到钱了。我说哦，那可是我没收到钱，我还是不能下单啊。对啊。我没有收到你们的钱，我怎么跟工厂下单？材料叫了，到时候你不做了，我不就毁了这样子。然后对方就一直在逼我赶快说，他现在在用印了啊，现在当下马上就在用印了，已经在跑流程了，我怎么可以不帮他做这个事情？这样我说哦，结果好巧不巧，就在他跟我传说他用印的当下，那个学校的总务处回我电话了，因为我早上留个心眼，我就打电话请总务处的人承办，就是主管联络我说。现在有件急事要跟他们学校有关的，想要跟他们主管联系这样子。然后呢，我就一边跟这个主管通电话，他还一直在赖我，一直他想打电话进来，刚好我正在跟这个总务处的讲电话这样。然后呢，他就说，我就问他说你是哪个单位的，然后你的全名叫什么名字。说真的，你要诈骗人，你好歹做一下功课嘛，人家单位是哪个单位，然后他们单位里面有些什么人叫什么名字，你好歹留个真正的名字，留一个单位上没有的没有这个工作人员的名字给我。我就跟他讲说我这边没有收到款项，我是不可能定做的。我就反问他一句，既然你有对方的电话，有对方的联络方式，你为什么不联络他呢？你为什么要透过我呢？然后他就都不回应我。然后我就跟他说，我现在刚刚跟你们总务处的主管通过电话，你们总务处好像没有你这个人，而且也没有这个工程要进行这样，
对方马上封锁我这样。今天跟各位分享一下这个我昨天遇到的一个诈骗的一个状况，就是要让大家知道，各行各业啦，不要说我们做装潢的、做室内设计的，如果你今天也是做生意的，公司是在制造或者是买卖某种东西，你也要特别特别小心，因为现在有很多人，他都用各种学校学术单位的名义，然后呢，他主动加你的 LINE， 因为我知道有些公司官网会有官方的 LINE， 然后甚至会有负责人的电话，所以呢，如果你们今天在接到类似这种电话，一定要特别特别注意，询问对方你是哪个单位的，有没有你的联络电话跟名片，然后呢，第一时间先打电话到那个单位去求证有没有这件事情，要采购这些东西，如果没有，马上就戳破了。所以种种的不合逻辑的不合理的现象让我判断它应该是诈骗。说实话，我平常工作在忙，收到这种单子我也是觉得心里有点疑惑，只是网络上很多客户联络我们，所以我们也不会说一开始在那边问这么多，但是就是因为我刚好在工作忙的时间要去做这求证动作有点麻烦，但是我还是觉得有点奇怪，所以我还是去做求证的动作。那做了求证之后发现说有这样的一个情况跟大家分享，在现在社会，如果你真的遇到这样的情况，不要慌不要急，真的还是要把事情的来龙去脉弄清楚，求证清楚。第一个，询问对方的单位他的全名；第二个，跟对方去做单位原属单位去做求证，有没有这件事情这样；第三个，保留所有的对话记录。当然我说实话啦，诈骗集团要骗你的钱，他绝对用假账号或者是用所谓的别人的名字去申请的这个 LINE 的账号，所以不会是他本人啦。在我看来，事后想起来还蛮好玩的，对方做戏真的做得非常全套，找台湾人讲中文甚至讲台湾话，如果你真的不仔细去观察，你感觉不到这个剧本它瑕疵在哪，就在他提供给我厂商那一瞬间我就看出破绽来，那这个时候我这样就开始怀疑了嘛，所以对方一定会露出破绽了。你提供给你做一个参考，最好的方式就是求证原单位有没有这个人，有没有这件事情，跟大家做个分享。今天节目就介绍到这里，这里有我们这次影片的相关连结以及我们的联系方式，谢谢大家，拜拜。